欢迎来到三味书屋，我是志恒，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专注于各位中老年朋友的情感疏导、养生健康、心灵陪伴。说起偏爱这个词，想必很多人都理解它的意思，只在几个人或几件事物中特别喜爱，或单单喜爱其中的一个人或一件事物。父母对孩子的爱也是一样的，特别是那种多子多女的家庭，父母往往很难做到一碗水端平。由于父母的不公平对待，所以也就会因此导致子女们的关系失和，长久下去，家庭肯定是四分五裂的，亲情也会因此变得越来越淡。今年94岁高龄的李凤玲老人，几个月前独自外出散步时不小心摔了一跤，导致骨折，随后被紧急送去医院救治。随后李凤玲老人向记者哭诉，自己做好手术后，儿子和媳妇们就马上让他出院回家静养了，并没有在医院继续治疗，而是给他找了一个所谓的中医给他进行包扎。自从自己出院回到家以后，他的两个儿子和媳妇就没有管过他，更没有回家来探望过他，而他自己的生活起居都落在了小女儿熊敏身上，这让他感到既气愤又难过。李凤玲老人表示，他的两个儿子和媳妇以及孙子孙女这么对他，目的就是想把他和小女儿搬走，然后儿子和媳妇想霸占他的房子，还想把他的房子卖了独吞他的房款。说白了，这几个儿子和媳妇就是想让他早点死，好霸占自己的房子。随后老人的小女儿熊敏也告诉记者，自从母亲摔伤后，都是他一个人忙里忙外地照顾母亲，而自己的三个哥哥和嫂子们呢，则对自己的母亲不闻不问，这让他感到特别的气愤和无奈。记者听完老人的一番话后，觉得事情有些严重，随后在熊敏的带领下，记者一行人和熊敏去了同住在同一个小区的三哥熊建民家。可熊敏自己只知道三哥和他们住在同一个小区，却不知道三哥家的具体位置。最后一番询问后，他们找到了三哥家，可敲了半天门就是没人给开门，熊敏打三哥的电话也无人接听。随后熊敏决定去四哥熊建斌家，找四哥四嫂协商照顾母亲的事。当熊敏他们一行人刚到楼底下，就碰到了外出刚回家的四哥熊建斌，他赶紧走上前去跟四哥打招呼，谁知熊建斌看到他后立马转身就要离开，熊敏不依不饶地跟了上去。四哥很不耐烦地大声呵斥熊敏，嘴里还不停地叫他赶紧滚。在等电梯回家的时候，四哥不停地说道，这都是他咎由自取。电梯来了，四哥冷漠地把熊敏推了出去，留下熊敏在电梯外破口大骂。就在熊敏不知所措的时候，三哥突然打电话来，电话里三哥同意见熊敏。挂掉电话后，熊敏和记者急忙赶到了三哥家，一见面熊妹二人就吵了起来。三哥直言熊敏弄成现在这样都是他自作自受，因为父母的家产分得最多，而且他还一直在母亲家啃老。不仅如此，熊敏经常因为一点小事弄得鸡犬不宁，让他们一大家子人不和。这时三嫂李芬突然发话，她告诉了记者一些与熊敏所说完全不一样的事实。随后三嫂向记者解释道，婆婆摔倒后熊敏打电话告诉他们后，他们马上赶到了婆婆家，并把婆婆送去医院做了手术，随后还在医院照顾婆婆直到出院为止。而且婆婆住院所有的费用都是他们几个兄弟出，熊敏一分钱都没有出。情况并非像熊敏说的那样，他们对婆婆不闻不问。婆婆住院后，经一家人商量后决定让熊敏把婆婆的退休金的存折交给自己代为保管，因为婆婆每个月有1400块的退休金。可当她拿着婆婆的存折去银行取钱的时候，发现存折里的钱早已被取光了。随后她在银行柜台查询后发现，
每个月钱一发下来就立马被取走了。李芬表示，这钱不用说，肯定是小姑子熊敏取走的，因为婆婆的存折一直在熊敏手里，而且这么多年来熊敏一直都没有工作，这钱还不一定全部都用在婆婆的身上呢。李芬还表示，对婆婆该尽的义务他们已经尽到了，可熊敏却不依不饶的，因为他太依赖他几个哥哥了，就连带母亲去医院拆线这样的小事他都要几个哥哥一起去，否则就不依不饶的吵闹，让他们感到特别的反感和无奈。熊建明还说，自己的母亲把家里的一套大房子给了妹妹，还有一笔存款，而他们几个儿子都没有得到父母任何东西，但是照顾母亲他们并没有因此而怠慢。这么多年来，母亲只要有什么事，他们兄弟几个都尽心尽责地帮忙和照顾母亲，可母亲并没有念及他们的好，他们也没能捂热母亲那颗冰冷的心。李芬随后告诉记者，熊敏虽然已经结婚，可却一直都住在娘家。熊敏虽然已经50多岁了，却整天待在家里无所事事的，就连买菜做饭搞卫生的事都不做，而是让已经94岁高龄的母亲去做。婆婆不仅要照顾熊敏，同时还要照顾她的孩子，这让熊建斌和李芬夫妻俩感到特别的不满。随后李芬说，他们一家人是最不受父母待见的，因为在整个熊家，他们家以前是最穷的，所以熊家的亲戚都看不起他们，也鲜少与他们家有往来，而且婆婆这么多年来都没有一碗水端平。在他们家女儿很小的时候，婆婆却去大哥家帮忙带孩子，他们家的女儿才2岁大，婆婆却把电给停了，因为屋子里很黑，她有一次还因此差点踩到一条蛇，所以她心里有些不平衡。但即便如此，婆婆老了后有事，他们夫妻俩知道后都会赶忙去帮忙照顾，可婆婆依然没有觉得他们好。说到这里，李芬痛哭了起来。熊建斌的女儿这时也表示，自己对熊家的亲戚没有任何好感，因为她从小就知道奶奶他们不喜欢他们家，也看不起他们家，以前基本没有人与他们家有往来，因为他们家实在是太穷了。随后记者问李凤玲老人，她怎么对待自己的几个儿女态度都截然不同时，李老太太告诉记者，她的几个儿女中，她确实是最疼爱女儿的，因为女儿小小的年纪就嫁到很远的地方去了，她一年都见不上女儿几次面。随后李老太太告诉记者，熊敏一共有3段婚姻，熊敏的第一任丈夫是做工程的，家境很好，所以给熊敏带来了荣华富贵的生活。那几年熊敏确实过得很好，可后面因为某些原因，熊敏和第一任丈夫离了婚，不久后熊敏再婚，可因为性格不合也和第二任丈夫离了婚。熊敏的第二任丈夫是一个清洁工，工资很少，而熊敏呢，因为自结婚后就一直没有出去做事，整天在家里无所事事的，所以这么多年也一直是她在帮衬熊敏。同时李老太太承认，自己的女儿整整照顾了她24年，确实很辛苦，所以她决定把自己的房子和存款全部都给女儿。女儿面对母亲深情的表白，熊敏低下头沉默不语。这时熊建斌和李芬夫妻俩表示，如果以后妹妹熊敏愿意继续照顾母亲生活的话，李芬愿意把存折交给熊敏，但钱只能用来做母亲的生活开支，如果有剩余的就用来给母亲做不时之需，不够了他们会出钱。随后一家人决定去到调解部门进行调解，经过调解员不断的劝说后，熊建明和熊建斌两家均表示，为了一家人能和睦相处，更为了母亲能安享晚年，他们愿意按照之前几兄妹签订的协议进行赡养和照顾已经94岁高龄的母亲。按协议规定，他们几家人轮流照顾母亲，直到母亲百年以后。听完几个儿女的表态后，李老太太对此感到很满意，
一家人笑呵呵地离开了现场。看完这个故事，志恒感触颇深。好在最后熊家人和解了，不过一家人这么多年来不能和睦相处，究其原因就是因为李老太太太过于偏心她的小女儿了。既然女儿已经长大成人，就应该放手让她自己去独立生活。一个50多岁的人还让94岁高龄的母亲买菜做饭搞卫生，这真的让人感到无语至极。李老太太这么纵容小女儿熊敏，几个儿子和媳妇虽然对她感到不好，但好在儿子和媳妇三观很正，并没有因此而记恨她。在老太太摔伤后，儿子和媳妇们都尽心尽责地照顾她，这实属不易。因为有些儿女会因为父母的不公平对待自己，会视自己的父母为仇人的例子比比皆是，所以做父母的有的时候在对待儿女的问题上真的要一碗水端平，否则真的会让家庭失和的。在对待儿女一视同仁的问题上，做父母的真的要好好反思一下自己平时的所作所为。有时候一碗水端不平，老了后的日子真的不好过。因为一般父母最为看重的孩子，未必在父母老了后就是最孝顺的那一个。往往父母最看不起的那个孩子，却是最孝顺父母的孩子。都是自己的孩子，真的不应该区别对待。区别对待有时候真的很伤人。李老太太应该感到庆幸，自己的儿子和媳妇们的三观都很正，虽然他们心里会有些不舒服，都同是母亲的儿女，母亲却区别对待，但生气归生气，他们懂得感恩，所以他们才会无怨无悔地照顾自己年迈的母亲。最后一家人和解，同时还按照之前的协议进行赡养和照顾自己的母亲，这是最好的结局。好了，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建议大家一定要发给身边所有的中老年朋友们看看，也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和志恒相约，每天不见不散。我们一起成长，一起幸福。